今天来看个晃动对焦异响的腾龙2470 2.8 G2 镜头，乌克兰或者巴以刚下来的战斗成色。镜头对焦异响，晃动镜头也晃荡异响，变焦有时会卡住，明显负伤从前线退下来的。我们打开来看一下具体问题。先拆下卡口，取下底座，断开排线，拆下主板，可以看到螺丝已经松动。拆下后镜筒，对焦环也松动了。再拆下支架筒，拆下对焦环，拆下马达组，拆下中间镜筒。可以看到这边几个螺丝都脱落了，会引起松动。继续拆，拆下变焦筒，取下前镜筒，终于到内镜筒了。看一下对焦镜片波动顺畅，变焦也顺畅，说明没有伤到内镜筒。光学成像部分不会受影响，那引起对焦异常的就在机械对焦部分了。清理下，把内镜筒装回。拿过马达组检查一下，里面灰尘和碎屑很多，将马达组分离。马达的定子部分已经严重磨损了。清理干净，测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正常对焦。经常有人问我们修相机用不用无尘室，维修的东西呢都是使用过的，外壳和各个部件都会有灰尘，维修过程中的灰呢也主要来自各个部件自带的，拆装过程中不停掉落灰尘，环境无尘的意义不太大，装回的时候随时注意检查和清洁干净就好了。把马达装回镜头，测试了一下，镜头不晃动，对焦速度也快了，但还是会偶尔不能对焦。马达磨损太严重，只能换件了。找来新的马达组换上。测试一下。OK， 对焦没问题，镜头又可以继续上前线了。